NCP 基金会的世界观中有不少神奇的存在，其中有些更强大的个体被称为 Supreme Divine Being， 中文翻译是至高神性存在。之前已经有介绍过其中的一些，这支影片就要来为大家再介绍五个基金会宇宙中的至高神性存在。死之兄弟是基金会宇宙中掌握死亡的神，他们出现于 SCP-1440 中。 SCP-1440 是一个种族和年龄未知的男性，外表大约80到90岁之间，带着一个未知材料制成的布袋，一套磨损严重的纸牌和一个小玻璃杯。在被发现的50年来，他完全没有衰老的迹象。 SCP-1440 的异常效应在他与人类或人造物体接触并且保持接触数天之后开始出现，人造物体会开始损毁并造成人员死亡、健康人类器官衰竭，这些破坏性事件不断增长，直到周遭人类要素毁灭或死亡。而他为了想要基金会能杀死他，向基金会求助。从 SCP-1440 的访问中，我们得知他曾经以自己的生命为赌注，与死之兄弟进行了扑克牌游戏并获得了胜利，但却也激怒了死之兄弟。每当他到达一个地方，死之兄弟中的前两位便会随之到来，并造成大规模的破坏与死亡，而第三个兄弟从不出现。 SCP-1440 提到只有第三个兄弟的出现能放他自由。 SCP-1440 花费了大量时间寻找第三个兄弟，想要归还他引来的东西，但不曾成功。在一篇外文档三重败局中，将 SCP-1440 和死之兄弟讲解得更加清楚。 SCP-1440 壮年时在一场战争中死去，无法接受自己的死亡，出于自负，他向三个兄弟发起了挑战，声称如果他们不给他对决的机会，他就不离开。他们给了他这个机会，他赢了，但他却赢过头。他不只赢回了自己的生命，还赢走了三个兄弟的宝物，激怒了死之兄弟。第一个兄弟被称为 Small Death， 管理的是个人的死亡。 SCP-1440 从他那里得到了装满了生命之水的杯子，只要一滴便能驱赶走第一个兄弟，让濒死的人复活。一滴水看上去非常少，而杯子里装了很多水，于是他随心所欲地挥霍着它，最后杯中的水终于用完。而当他的妻子重病时，他已经没有水可以救他的性命，第一个兄弟冷笑着从他身边夺走了他。第二个兄弟被称为 Great Death， 管理的是大量的死亡。 SCP-1440 从他那里得到了一副纸牌，每当战乱发生时，他能用这副纸牌挑战第二个兄弟，阻止战乱的发生。他用这副纸牌阻止了遇到的每一次边境冲突、内乱、暴动，每次使用纸牌都会变得更破旧，最后纸牌也失去了效果。第三个兄弟被称为 Old Death， 管理的是全部的死亡。 SCP-1440 从他那里得到了一个布袋，这个布袋可以装入一切，包括最严重的天灾。他有能力阻止可能会降临到地球上的所有最可怕的灾难。凭借这个袋子，他收服了飓风，熄灭了大火，连来自异世界的怪物都能轻易的击败。但他也同样滥用了这个宝物，他用袋子处理了许多短暂甚至人力就能解决的灾难。这个袋子只能再使用最后一次，只能抓住最后一件东西。 SCP-1440 知道从永恒的诅咒中解脱的唯一办法就是用这个袋子捉住第三个兄弟本人，以此要挟他和他的兄弟，让他们同意终结他的生命。可是第三个兄弟再也没有在他面前出现过，甚至都不再来嘲笑他。当未知的力量夺走人的生命时，迎接他的只有空虚和沉默。死之兄弟为了折磨 SCP-1440，还以他死去妻子的样貌制成一个看似有意识的假人。这个假人后来被基金会收容，被编号为 SCP-032。 死之兄弟将 SCP-032 留在基金会中，为了让 SCP-1440 再向基金会求助并不可避免的造成破坏时受到更大的打击。 Pangloss 是基金会宇宙中少有对人类友善的神，不过基金会的文档中很少有对 Pangloss 的正面描述，只知道他习惯到处游历，并有在到过地点留言的习惯。在外围文档《创造的火花》中， Pangloss 是从一片虚无中诞生的根源，被称之为圣火。它是一切光明的根源，与此同时诞生的还有终结。终结被称为异象，它是一切光明的终结。圣火之心创造了时间、宇宙和灵魂，这些灵魂中也包括人类。这时世上共有37人，其中最小的人走向了异象，异象给予他知识，知识给予他力量，力量使其变得疯狂。最小的人后来自称天之恶兽，也就是另一个神级存在土星鹿。 Pangloss 将土星鹿与人类隔离，避免他伤害人类的灵魂。在 SCP-1000 的故事中，大角怪原本是占据地球的物种，但却因为某些事件使人类取代了他们的地位。这个事件可能就跟 Pangloss 有关。
在别让火熄了这篇外围文当中， Pangloss 是为了人类烧毁了 SCP-1000 的旧世界，并且给予了人类火焰，也就是 SCP-1612。 SCP-1612 是一种未知种类的大豆，会持续分泌一种挥发性并且可自燃的油脂，产生火焰，这种火焰很难被扑灭，并且熄灭后很快能再燃。另一个 Pangloss 曾出现的 SCP 是 SCP-1936。 SCP-1936 是新英格兰一座名叫山谷港的小镇。1997年时，这个小镇被一种异常气体覆盖了一个半星期。在这期间，基因会人员没有人能够进入镇中或观察到事件。事件过后，山谷港出现各种异常现象，房间在进屋后变小，将人困住。门连接到了其他不同的时间点，通向单一地点的走道通向了不同地点等等。镇中没有任何幸存者，大量原本居民的尸体被发现，大部分是自杀，但也有发现许多异常的尸体。先进强壮的尸体，血不断从尸体上方15公分冒出，两眼被挖掉的尸体，眼窝、鼻孔、髓、耳中一直不断冒出灰烬。数具人类尸体排成一排，前额有个环形的烧伤缺口。一具年轻女性的尸体始终稳定地漂浮在半空中，且不受外力影响。最后发现，小镇上的怪事是一个名叫胜利结社的邪教造成的。为了消灭大部分不可名状的神明，留下最强的一位工人追随，他们将这些神召唤到小镇里，使小镇成为各种神奇异常的战场。最后在混乱中， Pangloss 独自镇压了这场战斗，并救下了94名活着的镇民和几乎所有因此失踪的基金会人员。这些人后来都失去了与山谷港相关的记忆。卡尔文·迪斯梅特的故事来自 SCP-001 纤维蛇第三部分赎罪。卡尔文·迪斯梅特博士是基金会的一位研究助理，他的女儿在1975年时被 SCP-106 杀死，之后他就憎恨着各种异常物体，并自愿加入 SCP 基金会。1982年时，一个基金会的研究团队在研究一个可以处理时空异常的装置——彼得里科夫方丹空间稳定阵列。过程中发生一场意外，形成了一个起点。卡尔文·迪斯梅特博士也在过程中被吸入。20几年后，2006年，在稳定阵列的测试中，一个有人类外形的起点形成在阵列中。这个人形起点有自我意识，并且能使用引力振动阵列的吊环来进行沟通。人形起点自称为卡尔文·迪斯梅特，但却又自称他与原本的卡尔文·迪斯梅特不完全相同。人形起点声称他有能力解决一切的异常事物。他解释异常事物产生的原因是由于一个不同的现实正在渗入他们的现实中，随着时间推移，边界将完全消失，最终他们的世界与所有世界都将消亡，而他们只剩下几十年的时间。人形起点提出的解决方法是消灭所有其他的宇宙，只留下他们这一个，而他有能力做到这一点。欧武门为此进行了讨论，经过调查，异常的出现速度不断上升，预计30年内就会出现无法承受数量的新增异常，甚至更多。45年内将会发生一起大事件，导致一切都无法挽回。并且欧武之一询问了一些有预知能力的人，他们都无法预知2066年后发生的事。为了阻止世界末日的发生，欧武们同意释放人性起点，即使这意味着其他宇宙无数生命的终结。他们以 SCP-884 一面可以让人产生幻觉并失去决定能力的镜子作为实验对象。3名O5在场监视，他们降低了控制人形起点的阵列功率，人形起点轻易的就消灭 SCP-884。 SCP-884 不停折叠自身直到消失，但接着人形起点开始杀害在场的 O5。 其实人形起点隐瞒了一件事，那就是为了消灭所有的异常，不只要摧毁其他宇宙，所有与异常相关的事物也需要被消除，这当然也包括基金会与 O5 本身。当一切正要失控时， AI 系统启动了紧急故障保护，恢复了空间稳定阵列。之后基金会恢复了人形起点的收容。欧武门愿意为了世界末日牺牲其他的宇宙，却不愿意牺牲自己的生命。即便如此，他们也无法完全控制人形起点。最终他将突破收容，并尝试消灭所有异常，阻止末日发生。七重毁灭者在 SCP-2747 中被第一次提到。SCP-2747 是一种出现在出版物及网络的异常现象，在一些讨论虚构作品的网络平台上，出现关于一些并不存在作品的讨论，仿佛这作品真实存在。这些作品有着详细的描述、截图、照片以及文字内容节选，所有描述间都相互符合，从这些资料能追踪到真实存在的人。但在审问中，这些人都否认曾写下过这些资料，也否认提到的作品是真实存在。所有的 SCP-2747 事件都是在事后被记录，由此基金会判断
SCP-2747 是一个反继续个体，也就是七重毁灭者存在的证据。当一个虚构的故事将七重毁灭者的资讯描述到一定程度后，那个虚构故事就会被七重毁灭者完全摧毁，所有与之相关的记忆也会消失。这些被消灭的故事通常都跟数字七、黑色、有角、邪神等等有关。基金会透过分析得到了会导致 SCP-2747 现象的描述，但却意外发现这些资料从文档中完全消失，这让基金会意识到他们也是处于虚构的故事中。为了避免整个基金会世界消失，基金会会尽一切能力避免这些描述在现实中真实出现。内尔加勒是美索不达米亚神话中的战争与太阳之神，在 SCP-2270 中被提到。 SCP-2270 是八本书，里面描写了某些极度复杂且难解的仪式和咒文，用来劝说内尔加勒攻击某个庞大具有压倒性力量的敌对势力。每本书的内容大致如下：一、裂缝中的哭泣，描述了为何一个凡人胆敢向一旦现身便将地球焚毁的内尔加勒寻求协商，书中的仪式用于请求内尔加勒的神之正义。二、血勇的呼喊，描述内尔加勒无法与凡人沟通，但寻求先血者却能呼唤他，书中的仪式用来请求内尔加勒的愤怒。三、呼唤，描述了要引起神明注意，必须先找到坐在他右手旁的第一配偶埃列什基加勒，书中的仪式通过埃列什基加勒来请求内尔加勒的注意。四、请求埃列什基加勒，描述了如何与埃列什基加勒交流，要说什么来说服他向内尔加勒传达，文中强烈暗示埃列什基加勒通过奸情与内尔加勒交流并左右着他的意志，书中的仪式用来请求埃列什基加勒的淫欲。五、神罪的象征，描述了令内尔加勒之怒锁定目标所需的言行，以及如何将资讯转变成埃列什基加勒的语言并通过他传达，书中的仪式用来请求内尔加勒的怒视。六、接受永恒后果，描述了召唤内尔加勒的后果，明确指出与神明订约者将在死后到他在太阳上的熔炉接受奴役，永远经受憎恶之火的焚烧，书中没有描述仪式。七、献祭生命最后的请求，描述了在成功向内尔加勒请愿并接受后果后，必须进行血祭来完成最后的请求。埃列什基加勒将把祭祀中洒下的血献于内尔加勒，后者在服下祭血后将被勾起嗜血之欲，书中的仪式用来请求内尔加勒之怒。八、大圣，描述了在内尔加勒对罪孽施行审判时必须进行的祈祷，以向神明确认自己的决心。祈祷本身已超过400页纸写成，必须不停地从头朗诵到尾。其中解释，如果祈祷者不能完成这一点，内尔加勒将转向消灭祈祷者而非罪孽。书中的仪式仅有该祈祷。在 SCP-2270 的故事中，一位男子因为小事与邻居产生争吵，为了报复邻居，他在网络上花费了75,000美元购买了这套书，并成功地完成了仪式。完成仪式后，一只彩色的巨型手臂从太阳伸到地球，造成巨大的爆炸。不过在他完成仪式不久，他也因为车祸意外当场死亡。以上就是五个 SCP 基金会世界观中的至高神性存在。最后再简单总结一下，死之兄弟是掌管死亡的神， SCP-1440 在死后与死之兄弟赌博赢回了生命，却也激怒了死之兄弟。他们使 SCP-1440 所到之处充满死亡与破坏，却不杀死 SCP-1440 以此来报复。 Pangloss 是对人类友善的神，他喜欢到处游历并留言。在 SCP-1936 中，许多神奇异常被召唤到山谷港混战，并造成大量伤亡。 Pangloss 镇压了这场战斗并解救了部分民众。卡尔文·迪斯梅特是一位基金会的博士，在女儿被 SCP-106 杀死后加入基金会。一次实验中，他被吸入了起点中，成为一个人形的起点。过程中，他了解了世界的全貌以及异常产生的原因。他说服欧五释放他，让他消灭其他的世界，以此消灭所有的异常，来避免世界末日。欧五同意后，卡尔文·迪斯梅特不止消灭异常，还开始屠杀欧五。因为要消灭所有的异常，不只要消灭其他的世界，还有所有相关的事物，包括欧五。得知真相后，欧五们不愿意牺牲自己的生命，重新收容了卡尔文·迪斯梅特。七重毁灭者是一个反继续个体，当一个虚构作品出现它的描述时，会导致作品的存在被它完全消灭。基金会将这些资料放进文档里，却发现资料完全消失，使基金会意识到它们存在于虚构故事中。为了避免整个宇宙被消灭，需要防止这些描述出现在他们的现实中。内尔加勒是美索不达米亚神话中的战争与太阳之神，借由 SCP-2270 中一系列复杂的仪式，可以召唤出内尔加勒的拳头，造成巨大的破坏。
这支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记得帮你喜欢，不喜欢的话就按不喜欢吧，希望有做什么 SCP 或主题可以留言告诉我，就这样，拜拜。